中方秉持人类命运共同体理念，愿同各国分享防控友谊做法，开展药物和疫苗联合研发，并向出现疫情扩散的国家提供力所能及的援助。新冠肺炎疫情正在全球蔓延，国际社会最需要的是坚定信心、齐心协力、团结应对，全面加强国际合作，凝聚起战胜疫情强大合力，携手赢得这场人类同重大传染性疾病的斗争。